我是想为下午那事跟你道歉来着，我看你一个人在这发呆。我没有发呆，我就是在看星星。啊，我明白。红旗一展，满地红，抬头望见北斗星。北斗星在哪儿呢？你看，在那儿。你请假了吗？<笑>我请假了。我也请了。高阳。 你别怪我自作多情啊！你是不是喜欢我？哎，你这话说，哎呀，那真，那你这么一问，那也不是不可以。高阳，我不想你误会，我把你当成兄弟，我很喜欢你，但不是那种喜欢，而且咱们现在是新兵，也不能有那种喜欢，对吗？ 哎呀，你别想太多，这个，江南长，我问你个问题啊，你为啥没事就一个人在这儿看花、看草、看星星？高亮，我特别愿意跟你说话，但是现在时间不早了，咱们赶紧归队吧，不然一会儿纠察又来了。走吧。 回去吧，哥，告诉你一个秘密，在这个世上，除了你，我又多了一个崇拜，不对，喜欢，不对，我想一辈子对他好的人，我说不清楚为什么，反正我觉得在部队特别有奔头，我想让自己变得更好。 比孤意也还好。